搭项链换，玉乐询问探一探，玉乐询问又来到，听我给恁唠一唠。话说有个女明星，模样长得也年轻，为了事业更加红，年纪轻轻去整容。明星高流发长文，一字一句说根本，自曝整容后失败，鼻子感染也变坏，鼻子坏死好伤心，还有巨额违约金，高流害怕又发愁，一度想过要跳楼。话说2020年高流有天交清闲，经过朋友的介绍，鼻子整容做微调，门诊医生很热情，一字一句说分明，要把肋软骨转移，最新方法去隆鼻。医生极力来推荐这种方法最划算，高流听了心中喜，医生建议来采取，高流万万没想到竟然鼻子也坏掉，从此噩梦也开始，只怪自己太无知。手术以后不成功，排异现象也产生，鼻头反复的感染，美容机构却不管，鼻子逐渐的发黑，鼻头坏死太可悲，本想变得更好看，不料惹下大麻烦。高流无奈去控诉，又被做二次手术，假期取出防感染，可惜为时都已晚，最佳时机都错过，高流心中好难过。医疗事故已造成，整容无奈变毁容，本是演艺圈骄傲，如今事业要毁掉，因为经常医院走，损失几十万片酬，200万元违约金，高流感觉好伤心，高流医院去维权，遭遇更大的麻烦，医院维权不间断，各种恐吓也出现，赔偿结果难商量，简直就是耍流氓，高流几次想轻生，被人救下没成功，叫天不应地不响，无奈求助互联网。一篇长文来发布，引发各方的关注，互联网的力量大，多少贪官都拿下，贪官都能拉下马，看你还敢流氓耍，如果你再耍流氓，网络曝光没商量。经历各种的艰难，高流依然要维权，不管能不能成功，教训网友要记清，不要随便瞎折腾，整容变成了毁容，原生态的才是好，不要自己寻烦恼，那个寻烦恼。作为保养白白和出轨，陈羽凡宣布退娱乐圈，冯鑫工作室员工集体辞职，王鑫凡封杀都在对闹乌龙的萨拉评委会，凡也作品特无出错，明知为何笑而藏，微博互撕，网友们大呼狗血，谢谢谢谢谢谢。